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Yes。如果你看完这个影片过后，和之前一个3种应用生姜来治咳嗽的方法，和这个影片过后，你将会学会应用生姜来治疗100多种疾病的阴阳法。等下我会一步一步的教你做给你看，怎样来水煮生姜，喝了身体会比较阳性，身体会比较热。这种方法非常适合给如果你有感觉到好像不舒服，好像要生病的样子，而且开始伤风、咳嗽、怕冷的话，什么咳嗽呢？咳嗽的时候一直伤风，一直流鼻水，而且很多痰，它吐不完这样。我等下这个生姜水煮的方式，趁热的时候喝，肯定非常适合你，而且是几乎可以达到马上见效。如果有脾胃虚寒的人、口臭要减肥的人，也非常适合应用我接下来教你的生姜水煮的方式。对脾胃虚寒的人，你可以加点糖拿来喝。怎样是脾胃虚寒呢？一般上你会感觉到胃口没有那么好，以及有一点怕冷，觉得很累的话，就非常的适合应用我这套方式。生姜水煮的方式，趁热的时候喝。接下来请继续看我用生姜来水煮给你看这种方式。首先先拿大概130到150 gram 的老生姜，拿来洗干净以后，把肮脏的外皮、不好看的外皮把它切掉。记住不要把所有的皮切完，留一小部分的皮。生姜的表皮是属于阴性的。然后准备一个锅，倒入1.5 ml 的过滤水，拿来煮。然后再拿刚才已经切好了的生姜放进锅里面，拿来水煮，大概15分钟。这种方式的生姜汤具有补气、益气、润肺、清肺、排毒、解毒、祛风、舒筋、活血的作用。水煮过后的生姜就像这样，水的颜色将会有黄色。记住，喝生姜的时候一定要趁热的时候喝，冷了过后的生姜，它的效力将会减少非常多。如果拥有大肠癌、胃癌的人，也非常适合应用这个生姜水煮的方式拿来喝。一天最少一定要3次把生姜水当成水拿来喝。而且有胃癌的人，最主要也一定要喝烧的，不要加糖，那是最好。而且禁止吃油炸、酸辣的食物，也一定要禁止吃肉类，暂时改成吃素的方式是最好。如果有胃癌患者，他喝姜水喝到感觉到非常热，喝不下去的话，你可以应用我前一个影片的方式，应用穿心莲，一次吃8片的穿心莲，一天吃4次，来降低阳性身体的热度，直到之后你感觉到怕冷过后呢，再转回去喝水煮的生姜水，这样也达到了阴阳协调的方式。如果你喝生姜过后，身体会有一股热量，有一些热度，然后你将会流汗，这样你的方法就喝对了，就肯定生姜在你身上达到最好的医疗作用。曾经有一个古代名医，他遇到一位家属，他的先生躺在床上不省人事，而且也不知道什么问题。当时在古时代有很多瘟疫病，也无法知道得到什么样的瘟疫病。这位名医他就教这个夫人应用生姜来治好他的先生。首先用这个生姜水煮的方式拿来给他喝。这位名医也告诉这位夫人，用2斤的生姜拿来打碎，拿来水煮，拿来帮助他的先生沐浴。而且这位名医也告诉了这位夫人，应用生姜的时候，在她的丈夫身上要记住这一点，就是姜水一定要热的，绝对不可以用冷的。后来名医也告诉了这位夫人，在冒汗的时候、沐浴的时候，大声的跟她的孩子叫她的名字。而且非常神奇的就是，过后明天突然间醒来跟她说话，她就非常的高兴，以及感谢这位名医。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
请在下方按赞。如果你想要学习更多，帮助自己，也可以帮助身边最亲爱的人的话，请在下方按订阅来收看我接下来的节目。新马草药自然一些，拜拜。